世人都晓，神仙好，唯有功名忘不了。古今将相在何方？荒冢一堆，草没了。
吾有因投玄世曹河，吾有因四毒师管何故，吾有因诸色往往何故，吾有因慈悲颠倒何故，吾有因杀眼离弊何故，是曰生震波安于旧，藏战于手，巧变为门。
上，别忘了阵脚。快进来吧。人是曹何故？吾有因，似读诗馆何故？吾有因，诸色王者何故？吾有因，慈悲颠倒何故？临饮赤然何故？是曰：木生如烟，物长雷电。击背而歌，真意自现。
喝喝喝。能成事，亦能败事。
可以出去了。
然不走。
自我出走之时，便料到会有今日，尽是灵山造的恶业。人不人，妖不妖，真不如死了痛快。是你啊，还杀了我部下将领大名。我部下共有四将，你若真是天命人，可多谢你带他们回来，不用再受心魔之苦。我少小离家，也曾自诩天命所归，可如今成了这副样子，连跟着我的兄弟都不得善终。这个与我已无用，你且收下吧。该回家了。听闻他死了，如此着实。
好冷，给我火，英雄这是妙法，要险些冻死在这雪岭。哎呀，这边暖和多了。听闻这山中有片瓜田，吃上一口。只是这天寒地冻，找寻起来。哎，此前有人瞧见一个胖头娃娃，那人跑到崖边探看。没一点，却听得崖下传来还吓得那人屁股。
哎，虚狗老弟好歹。猜疑这其中定然有千丝，莫非光英雄不小声少走片。Yeah.
我猜疑这其中定然有千丝万缕的联系。莫非瓜田那崖下Woo!
三番两次是你，竟都是不分好歹的愚善。大哥也有看走眼的时候，小小伎俩便能轻松骗来，你根本做不成天命人，还是早登极乐吧。守旧不变，如何走远？力不大，顽固不化。再来何用？事情已了，来日再会。
果然有慧根。放松些，这里可没有假道场的絮絮叨叨、打打杀杀。哦，好瓜熟了。尝尝。可别瞧不上这瓜，当年孙悟空就是用它炸了我那小童。来，近前来。既然寻到这里，有一样他俩都不会的本事，我可传授于你。手。禁字法，不杀敌，只克己，妙用何在？你自会明白。有位孙悟空的故人来找过我，说想清静清静，我便送他去了浮屠塔。你可曾拜会？都说你是天命人，可这命若游了天，还有什么意思呢？
怎么贴近天道？啊啊手上，吾皇梅只为自己。
这孽畜早先拐了我的宝贝下界，又借大圣之力把我的后天袋儿炼成了销魂夺魄的邪宝，还化作我模样，假我之名诓来了许多旧仇，一心逞能报复。哎，大肚皮，我早该猜到是你。恕罪恕罪。哼，管你一次我信，管你两次猪都不信。我也不信，谁知这孽畜胆子这么大。我本要亲自收他，不料两位施主先到，不能，你自是福大命大，而他年纪轻轻竟如此了得，这回或许没看错人。莫讲这些不帮衬的话，你那黄眉小儿世俗淹死是小，大师兄的东西若是丢了，再找寻起来就难了。你那九齿钉耙且借我用用。
师兄此番下界倒是去了好久。说人话，这回我又赢了金蝉子。祸乱人心，道果为因。师兄如此执着输赢，可笑可悲。若不能赢，还仗什么因果人心？石猴不过自封齐天，那四庆童儿却敢自立宗庙，自封世尊。亏得你佛心坚忍，勇猛无惧，竟抵住了他的引诱。那些个星君魔将、高僧大能，一个个乱了性情，坏了道心，真是因为放不下心中的偶像。你一路迎霜冒雪，可曾嗅到使人痴心破灭的味道？